交通部隔壁啊，有一个 NCC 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，哦，我是立法委员林德福啊，他现在哦，他把那个整个防火门哦，全部把它锁死，你们认为这样可以吗？所以现在是那一栋大楼的防火门都对，他们都把它锁死，你们不能，来帮我开一下，怎么的？我这边会请人过去做查。他们就是在楼梯间没办法进入。那整个门都锁死了，哎，对，防火门呐，对对对对对，他们主张安全长锁上两边，对，我们会请我们那个装备安检过来这边啊，因为他整个风池要是发生火灾，里面呐，那可不可以建议说，如果觉得很有危险的话，能要不要聚集在这边，我们就下去去处理。但是我认为说，你们要立即把它怎么做？就是把这个门先打开。我们已经有通知我们的那个。安检小组要过来，我们都让你们知道，你们是公务员嘛？对，是这个消防门不该锁，他把它锁起来，对不对？妨碍着逃生，麻烦你们依法依规定，该怎么处理就处理，该怎么罚就要罚，可以吗？对，尽快。他是挂案人，我们再多加三个挂案人，赖世华委员、郑正前委员、魏宏泰委员。对，我们现在跟你们报案。对，此刻是6月28号。早上10:47，好不好？是，我们先正式给你报案。对，麻烦你要你应该要给我们四个人分别回文吧，对不对哈？好吧。好，我就往下走了。往下走，谢谢。